健身氣功六字訣，預備式，兩腳分開，鬆靜站立，目視前下方，呼吸自然，面帶笑容。起勢，兩掌緩緩上托，下按，撥掌，收回，靜養，書字訣，兩手鬆開，收到腰間，穿右掌，吐書，右掌收回，身體轉正，穿左掌，吐書，左掌收回，身體轉正，書。右掌收回，書。左掌收回，書。右掌收回，書。左掌收回，呵字訣，提踭，插掌，捧掌，目視掌心，起身，轉掌，插掌，撥掌，捧掌，起身，轉掌。
撥掌捧掌起身轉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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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撥掌夫字訣，轉掌心向內，收回外開，呼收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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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收回思字訣，兩臂垂落，兩掌緩緩上托，落踭夾內，展肩擴胸，床頭縮頸，兩掌前推，兩掌收回，落爪夾內，展肩擴胸，床頭縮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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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崔字訣，鬆腕伸展，兩肩外開，畫弧之後腰側步，兩掌下滑前擺，崔，兩掌收回，摩大脈，俯腰眼，崔，收回，摩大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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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崔。獅字訣，兩肩垂落，轉掌，提踭抬掌，外開，收回，獅，兩臂垂落，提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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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外開，收回，獅，收勢，翻掌，慢慢回收，靜養，右按肚臍，順時針，逆時針，兩手鬆開，還原體側，健身氣功六字訣，訓練結束。